最后再说一次，公开3种冷门药，个个都能一药多用，因为没什么利润，药店总藏着不说，只有医生护士才知道，关键时刻很有用。如果你想看病不求人，今天一定要记好这3个好用又实惠的药，就算只记住一个，也能省下一堆冤枉钱。一定要点赞收藏好，你爱去哪儿买去哪儿买。第一个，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别看只有小小一片，但全家老少90%的咳嗽咳痰问题都能用，小到换季感冒流感后的咳嗽咳痰、胸闷气喘，大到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引起的多种不适，可以用它抗炎、止咳、祛痰，还没有罂粟壳、麻黄碱等容易成瘾的成分，老人小孩都能用。第二个，塞来西布10块钱不到，关节炎疼痛不用你四处求人，像肩周炎、膝关节炎、腱鞘炎、髋关节炎都能用它消炎止痛。第三，西替利嗪，医生常用的抗过敏药，像过敏性鼻炎、荨麻疹、皮肤瘙痒都能用，大家都记住了吗？